大家下午好。好。一峰会友你好，谢谢您跟我们分享了惠安妇女这个题目。一峰会友，您笑容可掬的以一个引言为开始，这个引言就是：凡是福建惠安人，我们都是乡亲。如此的话，你跟听众有一个很好的沟通。您的引言非常的棒，您的结构非常的顺畅，总共分为3大段。第一大段就是您说出惠安社会的传统，就是女主内，男主外，女主外，男主内。可是呢，男人却要大男人主义。接下来，您在一个特殊的社会环境底下，告诉了2位人物。这个特殊社会环境就是中国当时工作缺少，男人必须离乡背井，出外去谋生。您说了，您的母亲等了8年，而您的姑姑竟然等了66年。在这2位人物叙述完了以后，您就希望与会众更多的分享惠安的事实。如此的话，让会众有更大的动机，希望能够继续听下去。而您的讲稿却戛然而止。如此的话，让听众有很大的兴趣。这是您的讲稿以您的引言、您的结尾里面非常好的一部分。在我个人给您的建议里边，首先，您所说的是一个旧时代的特殊环境，也就是说，这个男人需要离乡背井去出外谋生，许多时候音信渺然的情况底下，这个妇女却坚持在家里无怨无悔，做媳妇、做母亲的责任含辛茹苦，而尤其是你的姑姑守了66年。我给您的建议是，请您把这个旧时代的美德用在现在的家庭。现在的家庭可能缺少这样的背景，就是丈夫离家背景。现在的家庭也会守活寡，不过是在同一间屋子里守活寡，就是说这个夫妻双方没有沟通，没有同房。在这个毫无沟通的情况底下，身为妇女该怎么做呢？她怎样引起她的丈夫与她继续沟通？她如何屈就自己来与她的丈夫沟通呢？您如果在这一方面继续发挥的话，我相信惠安妇女的美德虽然已经过了一个时代，它对于现代还是有启发的。另一方面是您的姑姑的自我告白是一个焦点，您可以去发挥。她为什么等了66年愿意守住她的丈夫呢？生是这一家的人，死是这一家的鬼，这一方面您可以加以发挥。总而言之，您的讲稿段落十分的清晰，过渡的十分的流畅。您只要把这个旧时代的美德搬到现代的家庭，在缺乏沟通底下如何处理，将会是更好的讲稿。谢谢您的分享。